现代人文明病一堆，视力模糊、头痛、睡不好，竟然可以不用看医生就能够改善吗？椰子油、橄榄油不只能食用，网络流传涂抹在脚底，眼睛视力不好可以逐渐变亮。还有人分享，本来夜夜失眠，抹油在脚底搓揉几分钟，开始睡到打鼾，简直比安眠药还神奇吗？不可能吧？不可能，眼睛变亮不太可能。如果用精油，感觉香香的，可能还会有放松心理作用。但是用椰子油，感觉只是拿个东西润滑。根据古代中医指出，足下有100个左右穴位，脚底抹油，甚至甲状腺病造成的脚痛也可以缓解。涂在腹部上，胃病在2天内治愈，却被现代中医师打脸。大部分都是穴道的刺激，单纯的是用橄榄油或者是椰子油去帮它做涂抹的时候，其实是没有这个疗效的。中医师说，按摩脚底穴道确实有安眠保健效果。失眠点的话，主要是从中指这里延伸下来到我们的足跟这个部分这里，我们可以用食指或中指这样子扣起来，这样子去把它做转压的动作，用一点点按摩油。但要治疗疾病或是消除疼痛，基本上不可能。身体不舒服，最好寻求专业建议，别轻易相信网络农场文，以免适得其反。记者周尔云杰台中报道。台中市长卢秀燕和商家一起跳舞，宣传26日登场的台中购物节。商家迫不及待活动起跑，市府端出的奖项也让消费者摸到获获。今年总共要送出2亿5千万的现金。第二个呢，我们的奖很多，不止大，而且很多。那今年现金奖再加上汽车奖、房子奖一共要送出7万5千个。为期2个月的购物节，不仅登录消费金额1年比1年多，规则也做调整，要平衡区域消费，在10个区多加专属奖，针对夜市、市场、商圈等微型经济再推物调券。台中市第3波的物调券就是物价调整券，那民众只要拿100块钱就可以换200块钱的券倍增。台中购物节迈入第5届，今年让商圈商家等入境拍短影音宣传，当活动代言人，不管是买东西或卖东西，都更有参与感，更有趣。记者黄梦俊台中报道。收容所铁笼里，一只银黑色毛发的生物，体型不小，看起来有点像狗，但又好像不是，连收容员也是第一次见。这种动物通常都要到动物园里面才比较会有，或者是在那个频道上面会看到，一般看不到这种。有民众 po 文，自己在苗栗市郊区捡到一只狗，脖子上还有挂福袋，像是有人饲养。原来这是一只银狐，是赤狐的变异体，相当珍贵罕见。就从来没看过的，我以前看的都是好像草绿色那种，是黄黄的，很奇特啊。就是因为毕竟它不是一般家庭的猫狗，所以这方面的知识可能一般民众也不太清楚。这只银狐的背部、眼部以上及尾巴末端毛色呈现银白，其他都是黑色。生性胆小，一般来说，除非受到挑衅或威胁，否则不会主动攻击人。动保所研判是饲主从国外引进，并非保育类动物。首先必须向农业部林保署申请同意文件，再向环检局申请那个检疫证明，它才可以进口当我们的宠物。照理说，饲主会登记身份，方便后续追踪，但银狐体内没有植入晶片，只好经过全国动物收容系统公告认领。如果7天内原饲主没有出现，就会在择期开放，民众认养。记者钟贤、刘冰、李云杰苗栗报道。拍手、伸懒腰、大口深呼吸，日常生活小动作却是心、肝、肺的最爱。不同器官还对应不同动作。劳宫这个穴道本身可以缓解我们的一个胸闷的一个状态哦。心脏最爱拍手，但不是随便拍，要对准掌心的劳宫穴，可以舒缓心脏胸闷。头部最爱靠梳头发，刺激头皮血液循环。眼睛最爱热敷，放松眼部肌肉。耳朵最爱前后穴道，轻轻按摩，还能预防耳中风。这边是耳门听宫听会，耳朵后面这边是腕骨穴，这个都对耳朵会有一些功能上的帮助。那我是不赞成用
扣的，我赞成用按摩的。肺部最爱大口深呼吸，提升肺活量；胃部最爱揉肚子，促进消化。配合大肠蠕动按摩有分方向。肾脏最爱垫脚尖，刺激肾经，加强肾脏功能。看似平常的伸懒腰，居然是护肝最爱。脾脏要好，要多拍腹股沟，敲胆经，协助排毒。如果是要帮助消化的话，由右下角揉，这样揉。你顺着大肠蠕动方向，那这样子就有机会把宿便排出去。10大器官爱不同动作，拍手、伸懒腰、深呼吸，护心护肝又顾肺，从头顶到脚尖，把器官好好顾起来。9黄勋、宋佩岑高雄报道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